乎是每个人自己的感受，不是任何别人的答案，也是什么的答案，只有左右之分，没有高下之分。
忧。生活就像这扇门，后面隐藏着什么惊喜呢？需要你自己开启哦。Hello， 北京大学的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非常开心能够带着音乐参与到《为你的深夜送束花》主题夜灯当中。青春还给了他。
11月12日环保公益金曲节目主题曲《我以渺小爱你》上线，天地万物皆可热爱。自转的星球，冥冥之中的爱。
想睡，我要陪你一整夜，我要今天的完美，我要明天的幻觉。Thank you.